熊猫百货商店。翠绿的竹林边有一家熊猫百货商店，每天早上8点，小熊猫和它的爸爸就会开门营业。商店里的东西可多了，有五颜六色的围巾、高高摞起的斗笠，还有书包、雨伞、靴子。总之，穿的、戴的、用的、玩的，应有尽有。每天都会有许多小动物到商店来买东西，因为小熊猫和爸爸会十分热情地接待它们，还会热心地想办法解决它们遇到的各种困难。这一天，长颈鹿姐姐来了，她想买一条长围巾。商店里的围巾很多也很漂亮，但就是都太短了。听长颈鹿姐姐说，第2天就要出远门了，熊猫爸爸答应为她想办法。正说着呢，一阵风猛地吹进来，店里的气球差点被吹跑。哎呀，是河马大叔的喷嚏惹的祸。原来河马大叔感冒了，他要买一个口罩。河马大叔的嘴巴那么大，商店里最大号的口罩也不够大。嘿呦嘿呦，大象先生双手提着裤子走来了。小熊猫一看就明白了，他是来买裤带的，还要最长的。熊猫爸爸拿出商店里最长的裤带，让大象试一试。大象勉强系上裤带，可是连气都喘不过来，砰！裤带飞了出去。大象只能继续用双手提着裤子，啥也干不成了。这事情还没有结束，松鼠姑娘一蹦一跳的来了，她需要一双跳舞穿的红色皮靴。最小号的皮靴拿来了，松鼠姑娘却傻了眼，这都可以给她当房子住了。熊猫爸爸记录下4位顾客的特殊需求，小熊猫则利索地一一为他们量好尺寸，便立即骑上自行车出发了。小熊猫要去哪儿呢？他首先来到牛大婶家。牛大婶有一双巧手，做的鞋子多得数不清。听了小熊猫的要求，牛大婶在自家的鞋箱里找呀找，终于找到了一双最小号的红色皮靴。小熊猫又匆忙赶往小猫的体育用品商店。呀，树上的吊环带子可不就是又长又结实的裤带吗？自行车轮子转呀转，小熊猫又赶到了白羊妈妈的围巾厂。白羊妈妈一看尺寸，十分怀疑是小熊猫量错了。小熊猫连忙解释道：“没有错，这是给长颈鹿的。”白羊妈妈恍然大悟，这么长的围巾织起来需要很长时间，她便让小熊猫过2天再来取货。可是长颈鹿姐姐明天就要出远门了。白羊妈妈立即拿出一大堆线团，飞快地织了起来。眼看着离下午5点越来越近，只剩下河马大叔的口罩还没有着落。小熊猫把自行车蹬得飞快，往很远的口罩厂赶去。越急越容易生乱。这不，小熊猫在过一座独木桥时，突然发现对面走来一位鸡大娘，手拎一篮鸡蛋。小熊猫一个急刹车，避开了鸡大娘，自己却飞上半空，又扑通掉进河里。躺在医院的病床上，小熊猫还在着急口罩的事情。这时，他看见马医生戴的口罩，立即有了主意，向马医生借了一只特大号的口罩。再说熊猫百货商店这边，等了整整1天的大象先生坐在椅子上打起了呼噜。熊猫爸爸连忙为他披上一条毛毯。小熊猫回来了！长颈鹿姐姐最先看到了小熊猫，连忙喊道。河马大叔戴上了口罩，
长颈鹿姐姐围上了围巾，大象先生系上了裤带，每个人都很满意。至于松鼠姑娘，她穿上漂亮的红皮靴后，为森林居民们表演起欢快的舞蹈。大家坐在那里，一边欣赏着优美的舞蹈，一边发出欢乐的笑声。